继续来看彰化县政府的边仔有一间加油站，因为附近阁有农会、阁有邮局，车流量真大。去加油的车辆拢是穿过对向的车道来出入到加油站，结果毋是塞车，就是出车祸。公路总局甲警方会勘了后，伫个路中来画双黄线，结果安尼一来，路口有禁止着临时停车的盲仔线，嘛有禁止跨过车道的双黄线。因为涉水伤过挖近路，真侪驾驶人无法度分别，定定着驶过这个双黄线，互警方来开单告发。未少人批评讲，这根本就是抢钱。伫咧彰化中山路的加油站，我见县政府和农会来加油的车辆嘛不遮济。今日看路口禁止临时停车的盲仔线，佮有禁止下过车路的双线。不过，常常民众看无详细，直接趟过车路出入加油站，结果叫警察早入来开单。交通队1个月开了100张，有没有觉得很夸张？对，是有一点的，有一点是混淆啊，有一点混淆哦。在画了双黄线之后呢，有比较。警察逐个月拢会伫咧遮开出正百张的罚单，6月份嘛有88张。民众认为双线和盲仔线画做伙，可会互人看到目睭花，批评这根本是伫咧抢钱。不过，有人感觉交通有改善。警察强调，进前定定车辆趟过车路加油，结果造成交通拍结，甚至是车祸。因和公路总局会勘了后，决定回设双线。该交通违规的罚款是新台币600到1800元。那做生意的加油站。警察依法掠违规，所害定定听驾驶伫咧靠餐，互因感觉有够无奈的。这个有时候我们也会提醒，因为毕竟有时候客人有时候我们跟他讲，你在提醒什么，他有时候也分不清楚。加油站即马大告示，提起驾驶证唔通倒滑趟过车路。警察卖含公路总局搁一摆会勘，会找出更加险恶方式，希望驾驶证卖个违规。Hello， 我是林仙怡。想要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，也不要忘记收看华视新闻杂志哦。